为了奖励儿子考100分，父母特意安排了神秘礼物。不料男孩看到后变得十分癫狂，直接发出猪的尖叫。这把夫妻2人整个十分懵逼，可看着儿子如此兴奋，他们也不忍心拆穿。接着男孩就要打电话告诉好基友，眼看一发不可收拾，父母商量着要不要说出实情。父亲怕儿子接受不了，再得了失心疯。此时男孩的兴奋劲儿还在直线上升，赶来的2胖被他整得一脸懵逼。很快其他死党纷纷赶来，没想到他们比男孩还要高兴。夫妻俩眼看着如何收场，这时儿子女朋友也闻声赶来，恨不得立刻就嫁进家门，场面几乎不可控制。等真正的车主赶来，立刻也是一脸懵逼，以为遇到了一群神经不正常的病。就在几人准备去庆祝一番时，下一秒就傻眼了，车竟然直接被开走了。